报焦点：桃园地检署调查禁闭区监视器黑画面，不是蓄意的人为因素造成，但是到底是谁踢掉或者是拔掉网路电源插头呢？根据了解，黑画面在269旅是来说呢，早就已经是见怪不怪、司空见惯了。小兵不知道收发室这个插头的重要性，经常是拔掉，直接拿来连接手机的充电器，导致没有录到关键的画面。这到底是谁该来负责？